一下下那80也在垮，然后慢慢，现在10年过去了，现在可能回复到200，所以水保局已经有点经验，说刚崩塌过了，恐怕你要为了要能够及时疏散，或者山体已经动了，就会首先的第一件事情是赶快把已经发生沟的，请学者专家看看它是不是真的土石流危险溪流。发生沟的，那是的话，就把那个警戒值下降，让这个现有的机制可以操作。这是他们现在的做法，就是我先确定它是不是，那确定它是不是不只有现在已经受灾这几户了。如果已经土石流留下来了，就要先检查下面有保全对象，有保全对象，他就要开始去检讨，他是不是应该要把它新增上去。那有些时候你可能觉得说，那土石流危险溪流不太好，但是像比如说国道那个苏花公路15.8K， 那公路局就跟军方，因为军方是上面的受影响，你赶快要水保局去把这一条划成土石流危险溪流，划成土石流危险溪流，由林务局才可以说我编点预算来做中央部分，然后每个单位公路局就做底下部分，军方在源头区嘛，你必须要它是危险溪流，那各个主管这个事业机关才可以花钱去治理，不然为什么去做呢？就像乌来兰斯溪流域的那一些原始林，你的崩塌，你莫名其妙如果都没有人，你去治理它是浪费钱又没有什么效果了。那一定就是要让它进入到说，这个灾害会发生一些风险，这个风险是影响到人啊什么，不然就让它自然复育。刚才那个徐老师崩塌地方自然复育过程中，可能生物就会多样等等。我不晓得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，就是说，简单讲，水保局的做法是站在它现在是土石流的主管机关，现在新闻媒体都以为所有的坡地灾害叫土石流，老百姓也都是这样，所以他要能够去管制老百姓，就一定要设法让这个基准下降，那他才可以去要求警政消跟民政，就是里长去做撤退的动作，不然他怎么管理水保局？是农委会的，又不是我内政部的，大概是这样。最后一个问题了哈。老师，我想请教一下，像老师刚刚提到的地质敏感区，它有没有说几年会检讨一次那个发电的范围，大或小？那另外就是，如果我在一个地方，我有要盖房子取得建造之前，它还没有公告，但取得建造之后，它公告了这是一个敏感区，法令好像没有强迫说它进行建，但是它后续的一些加强地质调查的部分有没有强迫说要介入做调查？第二个问题先回答，就是所有就是法令都是摸着石头过河的就是公告了，施行有困难，就慢慢的就会修正嘛。那关于这个地质敏感区公告了以后，施行上有没有什么窒碍难行？然后已经在那个作业准则有修正，有啊，就是最早公告了一个叫台中，就是台中就是那个地下水辅助区在云林，就是浊水溪口，结果它也是一种地质敏感区，就有人要盖鸡舍，鸡舍是在地质敏感区里面，就要钻探至少2孔，每一孔30公尺，老百姓就一直反映上来嘛，最后地料所就询问了技师的意见，实际操作，他就说未来就是说也比较符合他原来精神，就是说你现在如果进入到这个地质敏感区，如果你原来申请的，比如说杂项执照、建造等等，就要做就是技师认证的，你才要做补充地质调查。如果你原来做的这个工程规模根本就不需要技师签证，也不用钻探的，那就不用了。所以就是说，他现在就是说，他要加强调查，就是你本来在我们的你这个建案、开发案本来就有一定的，比如说要规模到一定程度以上，要环评，要什么，所以地质资料变成是环评的一个书面审查资料。
啊，开发内政部你要盖房子也是拨地审查，什么审查的资料，那你就必备要这个资料啊。但是因为你已经在地质敏感区，所以你要背这个资料的时候，技师就知道我要去说服委员说，我这个开发案并不会受开发案的房子或怎么样，并不会受地质敏感区发生灾害的影响。那当然，你刚才说我开发的时候到现在公告，像台北市哦，就是发生了以后就看你的建造有没有拿到。如果还没有拿到，你要拿的执照还没有拿到，他已经公告了，你进入到了审查程序，审查委员一定基于职责，一定就叫你去补做。这是第二个问题。那第一个问题是说，那地调所有没有一定程度的检讨机制？那地质敏感区里面有包括地质遗迹啦，就像什么熔岩流啦，漂亮地质贝种啦，然后就是地下水补助区，像台北市现在快要公告了，已经在讨论了，就在新店溪上游。然后活动断层跟三分地滑地质敏感区，那前3个是不太会变的，活动断层不会5年10年长出一条来，只有说以前没有调查清楚，现在调查出来，因为它环境变化不大，变化最大的就是三分地滑，一次台风就哇糟糕了，怎么已经发生的在前感区里只占了大概40%，有很多没有猜到，所以委员或者医师在讲说，这个一定要滚动在变化的就是三分地滑地质敏感区。那所以地调所就说好，我现在要先应付好全国先有一个资料，然后现在在寻找方法，就是要先取得共识，我要怎么做，然后接下来可能会有每多少年会更新一次，那多少年这个还没有谈，因为他现在最大的任务就每天被长官逼着，就是要先公告第1版。那但是他们有这个看法，知道说一定要更新。那可能预计假设照我想象就是说以人的本性，你3年可以公告1轮，那可能未来可能3到5年就会被要求要重新公告，大概是这样。好，我们今天再次谢谢林老师，真的是时间永远不够，好，谢谢。